喉声一点点，每天进步一点点。他为什么咳嗽？一个男人因为咳嗽去看医生，事实证明他的胸部有一个6英寸的肿块。医生报告了一名男子因胸部肿块而咳嗽的病例。一个男人的咳嗽实际上是他肺部附近长出极度增大的肿块的征兆。一名原本健康的男子出现了令人担忧的咳嗽，持续了3周，但没有任何其他症状。事实证明，咳嗽是由近7英寸、长17.2厘米的肿块挤压他的右肺引发的。根据10月30日发表在外科病例报告杂志上的病例描述，在新标签页中打开，这名22岁的男子没有明显的病史或吸烟史，他在急诊室的 COVID-19 检测呈阴性。他的胸部 X 光片显示，覆盖右肺和胸腔的组织层之间积聚了液体，这种液体已经淹没了右下肺的小气道，阻止它们充满空气。医疗团队随后进行了计算机断层扫描 CT 扫描，发现了潜伏在患者右半胸腔内的巨大肿块。根据在线医疗资源 StatPros， 肿块位于纵隔肺部之间的空间，容纳心脏、淋巴结、神经和胸部其他结构。在新标签页中打开，研究小组收集了肿块样本，发现它是从胸腺中的细胞发育而来的。胸腺是位于胸骨后方的腺体，负责产生成熟的免疫细胞。相关医生从这名男子的脖子上切除了一个西瓜大小的肿瘤，医生随后进行手术切除肿块，并进一步分析组织，结果表明增生不是恶性的，也不是癌性的。根据 Cedars-Sinai 的说法，所有胸腺瘤及胸腺肿瘤都被认为有可能变成恶性肿瘤，因此在治疗肿瘤时要考虑到这种风险。在新标签页中打开，患者手术后在医院康复了1周，出院后1个月复诊时，他没有出现任何症状，如呼吸急促或咳嗽。然后他被允许恢复他所有的正常活动，包括举重。他还被安排在6个月后进行随访，接受 CT 扫描，并接受放射治疗，这降低了肿块再次生长的风险。据 StatPros 称，胸腺瘤是最常见的肿瘤，生长在纵隔部分，该部分容纳胸腺、淋巴结和胸部脂肪。然而总的来说，这些类型的肿瘤相对不常见，不到1%的成人恶性肿瘤是胸腺瘤。据 Cedars-Sinai 称，胸腺瘤可引起多种呼吸道症状，包括有时咳血、呼吸急促和胸痛。由于生长物会对其他器官造成压力，它们还会导致吞咽困难、面部、颈部、手部和上胸部肿胀、头痛和头晕。在早期，当肿瘤刚开始形成时，一些患者根本没有任何症状。当患者因其他原因进行胸部 X 光检查或 CT 扫描时，可能会无意中诊断出胸腺瘤。Cedars-Sinai 指出，当这种情况没有发生时，患者可能会去看医生，因为他们正在出现症状，并在那个时候被诊断出来，就像这名年轻人最近的病例一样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我们下期再见啦。